马桶和小黑吵架。葫芦猫哑了，你们俩追不上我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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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被我打败了，全都一起上吧，我根本没在怕。干啥了呀，跟小黑吵啥架呀，不听我的。好了好了，那个你哄不好了啊，就因为我牵着小黑不牵他了。把小黑啊，我把小黑放开啊，去吧小黑，去跟他吵吧。哎呦，吵的啥，你们俩吵的啥？小黑你是跟我吵的吗？小黑吓跑了。小黑回来，小黑回来，给他吵架吵不住，吓跑了。小黑又跑了，你别给小黑吵了。小小你的大嗓门，你咋的厉害呀？啊，就把小黑放开，不把他放开了他不愿意了。你太大了，我靠，敢把你放开吗？放开你。好了，这个给他这个的，你看他俩吵的。咦，俩离这远给他吵的，你看他俩。咦，你看小黑跟哪儿的，你看他俩吵的，吵的厉害人。吵啊啊，你小黑、啊、给他吵，给马桶吵，去上面前给他吵，你躲起来吵，你这家伙真是的。走吧走吧。你看他俩吵的，他俩吵的，吵的可厉害。给小黑一给小黑你别气他了，滚小黑啊，小黑啊，马桶生气了是吧？哎呀，你淡定一点儿，你不能撒开，这地方没人，我们才把小黑放开跑一跑。来喽啊，你就看着就行了。小黑，哦，开心了，小黑开心了。哎呀，小黑是真开心了。喉咙都哑了，你们俩别吵了。啊，小黑跑着玩，不搭理他，再跑着玩，过来小黑，你累不累？你能撒开呀？你撒手没？啊，小黑又不离开我，就在我旁边。你嘞，一撒开就跑了没影了，是不是？那能把你撒开呀？好，一撒开他就跑。我们小区虽然没有人，但是也不能让他跑，知道不？啊，你看你的毛。你看你气性大的。不过你换谁不生气啊？啊，小黑跟那一圈一圈撒欢的，美的要死呀、啊，还故意跑到马桶面前跟那撒欢呢。对，小黑是故意气马桶的，因为平常马桶在家经常气小黑。我马桶看见能不急吗？说实话呢，难道我不能把你放开？放开你立马撒手没了。我追半个小时，追个十公里，我都未必能追得上你。哎，小黑是不乱跑的呀，就在我身边，哪都不去。对呀。啊，这个不行，这个是乱跑的很。你但凡有点谱，我也不至于这样。我看你揪他的狗毛一撮一撮的，啊！这，我的天耶！马桶你都没反应吗？他揪你的毛？啊！看了沾了我身上多少毛，然后掉毛。他去追小黑的，小黑渴了，小黑想去喝水的，小黑想去喝水。放上吧，出来跑跑吧。啊，你也跑跑，但是得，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哎呦！啊，去跑跑，跟小黑一块去上那边喝点水，走，一块去喝点水。啊，小黑去喝点水，乖乖，小黑喝点水，走。哎呦，马桶这家伙就是。你看小黑如果在他身边的话他不叫，小黑一旦自己在那里疯跑他就不乐意了。对，好了